我叫张明德，在北京中医医院当了45年大夫，今年73岁了。可很多人见到我都很惊讶，以为我才60出头。不是靠什么昂贵的药物，也不是什么保健品，就是你家厨房里那罐金黄色的东西。45年行医生涯中，我见证过这样的奇迹：成千上万的老年患者，只是改变了一个小习惯，就找回了安稳的睡眠，胃不再疼痛难忍，心血管也稳定了。坚持21天，你就会感受到明显的变化。但在告诉你这个秘密之前，先让我问你一个问题：你的身体是不是在发出这些求救信号？晚上早早睡下，早上起来还是累，就像手机充不满电一样，肚子胀，气难受，吃一点就撑得慌，像有块石头压在胃里。天一转凉，别人都还好好的，自己就开始干咳、流鼻涕。如果这3个症状你有任何一个，那今天这个视频你一定要看完，因为解决办法不在昂贵的药房里，就在你熟悉的厨房中。古人称它为甘露现代科学，叫它黄金食品，就是蜂蜜。听到这里，很多人会想，张大夫，蜂蜜不就是糖吗？吃了只会长胖。还有第2个让人头疼的问题，市面上真假蜂蜜鱼龙混杂，怎么知道买的是真货？我理解这些疑虑，我当年也有过，直到我发现了这个真相。真正优质的蜂蜜和精制糖的差别，就像地球和月亮，它有8个神奇的功效，我马上就详细讲给你听。从让你的肝脏工作更高效，到帮助肠道最大化吸收营养。最重要的是，我要教你3个辨别真蜂蜜的方法，不需要复杂的仪器，只用肉眼和双手就够了。视频最后还有特制配方，把蜂蜜和厨房里的一样东西结合，调成比普通止咳药效果强10倍的神仙水。不过，首先请在评论区告诉我，你用过蜂蜜来养生吗？如果还没试过，我保证今天之后你对蜂蜜的看法会彻底改变。现在我们深入了解每一个功效，看看为什么蜂蜜被称为健康的液体。黄金说完了睡眠，咱们再聊聊另一个让人头疼的问题：为什么人一上了年纪，肚子就变得这么娇气，吃点什么都胀得难受，有时候还反酸烧心？其实肠胃就像咱们身体的粮仓，年轻时这个粮仓管理员精力充沛，什么都能处理得井井有条。可上了岁数，管理员也累了，工作效率自然就下降了。现代人生活节奏快，3餐不定时，常吃外卖，胃黏膜长期受刺激，就像墙皮被雨水冲刷一样，慢慢变薄变脆弱。2020年中国消化病学会的调查显示，60岁以上老年人有73%存在不同程度的消化问题，其中幽门螺杆菌感染率高达48%。这个幽门螺杆菌可了不得，它是引起胃炎、胃溃疡的主要元凶，在医学界被称为胃部杀手。蜂蜜在这方面就显示了它的神奇之处。天津医科大学2021年的研究发现，蜂蜜含有天然的过氧化氢和黄酮类化合物，这些成分对幽门螺杆菌有很强的抑制作用，比某些抗生素的效果还要温和持久。更重要的是，蜂蜜还能在胃壁上形成一层保护膜，就像给受伤的胃穿上了一件防弹衣，减少胃酸对胃壁的直接刺激。我的一个老患者王阿姨，多年来一吃东西就胃胀反酸，试了各种药物，效果都不理想。后来我建议她每天早饭前半小时，空腹喝一杯40度的温蜂蜜水。3个月后复查，不仅胃痛症状消失了，连幽门螺杆菌的指标都转为阴性。除了胃部，蜂蜜对肠道的好处更是惊人。它含有一种叫低聚果糖的成分，这可是肠道益生菌的最爱美食，就像给花园里的好花施肥一样，让有益菌茁壮成长，把坏菌挤出去。当肠道里好菌占了上风，不仅便秘问题能解决，连免疫力都会跟着提升，因为咱们70%的免疫细胞都在肠道里。北京中医药大学的实验证明，
每天服用20克蜂蜜，持续2个月，肠道双歧杆菌数量能增加40%，乳酸菌增加35%。有趣的是，肠道和大脑之间还有一条热线，叫做肠脑轴。肠道舒服了，心情自然就好。这就是为什么有些人肚子一不舒服，脾气就变得暴躁的原因。如果你现在正饱受肠胃困扰，不妨试试这个简单的方法，在评论区分享你的感受，大家一起交流养胃心得。当然了，说到蜂蜜的好处，接下来这一点可能会让你大吃一惊。很多人都觉得蜂蜜甜腻腻的，对心血管肯定不好。这个想法大错特错。我跟大家分享一个真实的故事。去年有个65岁的退休教师找到我，说自己最近总感觉胸闷气短，检查发现血压偏高，胆固醇也超标，医生建议用药，可他担心副作用。我仔细了解他的生活习惯后，建议他先试试食疗调理，其中最重要的就是每天2次蜂蜜水，一次是早晨空腹，一次是下午3点。3个月后，他来复查血压，从95/160降到了85/145，坏胆固醇指标下降了18%，连医生都觉得不可思议。其实背后的科学原理很简单，蜂蜜里含有丰富的钾元素，这种矿物质能够帮助血管壁放松，就像给紧绷的橡皮筋做按摩一样，让血管恢复弹性，血压自然下降。2022年营养学评论杂志发表的研究证实，每天摄入30毫升纯蜂蜜，持续8周，能使收缩压平均降低6毫米汞柱，舒张压降低4毫米汞柱。更神奇的是，蜂蜜对胆固醇的调节作用。你可以把血管想象成一条河道，坏胆固醇就像河里的淤泥，堆积多了就会堵塞血流，而好胆固醇就像清淤船，专门清理这些垃圾。蜂蜜中的黄酮类化合物和多酚物质能够阻止坏胆固醇被氧化，因为只有被氧化的坏胆固醇才会像胶水一样粘在血管壁上。同时，这些天然成分还能促进好胆固醇的产生，让血管里的清洁工越来越多，保持血管通畅干净。上海交通大学医学院的临床试验显示，连续食用蜂蜜1-2周的志愿者好胆固醇平均升高12%，坏胆固醇降低15%，这个效果比某些调脂药物还要好。不过有一点要特别提醒，如果你正在服用华法林或者阿司匹林这类抗凝药，开始用蜂蜜前，最好先咨询医生，因为蜂蜜也有轻微的抗凝作用，避免药效叠加。很多老朋友告诉我，开始每天喝蜂蜜水后，手脚冰凉的毛病改善了，这说明末梢循环变好了，整个心血管系统都在受益。如果你也有类似的心血管困扰，不妨从今天开始尝试，记得在评论区告诉我你的变化。接下来要说的这个功效，更是让无数糖尿病朋友重新燃起。希望糖尿病朋友听到蜂蜜，可能都会摇头，心想，张大夫，这不是害我吗？甜的东西怎么能降血糖？这个想法我完全理解，因为很多人把蜂蜜和白糖混为一谈，这是个天大的误区。去年有个62岁的老患者李大爷，2型糖尿病8年了，空腹血糖一直在8.5左右徘徊。听说蜂蜜能辅助控糖，半信半疑，在我指导下开始尝试，结果3个月后，空腹血糖降到了7.2。糖化血红蛋白从8.1降到6.9，连内分泌科医生都觉得不可思议。背后的科学原理其实很清楚，白糖进入体内就像坐过山车，血糖瞬间冲到顶峰，然后急速下降。这种剧烈波动对胰岛细胞伤害很大，但蜂蜜完全不同。韩国蜂疗保健研究会做过一个有趣的对比实验，让25名糖尿病患者分别服用等量的白糖和蜂蜜，监测血糖变化。服用白糖的患者血糖持续高位不下，而服用蜂蜜的患者血糖曲线竟然接近正常人，2小时后基本回到服用前水平。这是为什么呢？
原来蜂蜜中含有一种叫多肽吡的活性物质，英国威廉姆斯博士研究发现，这种物质的作用机制和胰岛素非常相似，能够帮助细胞更好地吸收利用葡萄糖。更重要的是，蜂蜜富含多种酶类，特别是葡萄糖氧化酶和过氧化氢酶，它们能促进糖分的有序代谢，避免血糖的剧烈波动。北京医院糖尿病研究小组筛选了50种具有降血糖作用的中药蜂蜜，赫然在列，而且效果排在前11位。不过我必须提醒大家，糖尿病朋友用蜂蜜有严格的要求。首先必须是纯天然成熟蜜，市面上那些勾兑的假蜂蜜绝对不行。其次，控制用量很关键，每天最多不超过30克。大约2汤匙的量分3次服用，最好不要空腹单独吃，可以配合无糖酸奶或者一把坚果，利用蛋白质和膳食纤维减缓糖分吸收速度。服用时间也有讲究，建议在餐前1小时或餐后2小时，避开血糖高峰期。我建议糖尿病朋友在尝试前一定要先咨询主治医生，并且密切监测血糖变化，找到适合自己的用量。已经有糖友朋友开始尝试了吗？欢迎在评论区分享你的监测数据，我们一起科学地探索控糖之路。说完了血糖，咱们再来看看蜂蜜在另一个方面的神奇表现。时间过得真快，转眼就到了最让人激动的部分。很多人可能想不到蜂蜜还有个隐藏技能，那就是延缓衰老，让咱们活得更年轻。身体为什么会老化？就像铁会生锈，苹果会变黄一样，咱们体内也有种锈蚀现象。这个锈蚀的罪魁祸首叫自由基，它们就像体内的小破坏分子，到处攻击健康细胞，造成 DNA 损伤、蛋白质变性，最终导致皮肤松弛、器官功能下降。中科院生物物理研究所的团队发现，人体衰老速度与体内自由基浓度成正比，自由基越多，老化越快。那怎么对付这些小破坏分子呢？答案就是抗氧化物质。蜂蜜简直就是天然的抗氧化宝库，含有30多种黄酮类化合物、15种酚酸类物质，还有维生素 C 和 E。这些成分就像体内的清洁工，专门清除那些到处捣乱的自由基。伊朗德黑兰大学做过一个有趣的实验，让60名中老年志愿者每天服用25克纯蜂蜜，持续1-2周后检测各项衰老指标，结果令人震撼，皮肤弹性提高了23%，面部细纹减少了19%，血液中的抗氧化酶活性增强了34%。更神奇的是，认知功能测试、记忆力和反应速度都有明显改善。我有个75岁的病人刘阿姨，坚持喝蜂蜜水2年多，现在皮肤红润有光泽，精神头比很多60岁的人还好。邻居们都说她越活越年轻。当然，抗衰老不是1天2天的事，需要长期坚持才能看到效果。埃及开罗大学的最新研究更是让人惊喜，他们发现蜂蜜中的某些活性成分对预防细胞癌变有一定的保护作用。不过我必须强调，蜂蜜不是药物，更不能治疗癌症，但它确实能为我们的细胞筑起一道天然的防护墙。除了抗氧化蜂蜜，还有强大的抗炎功能。慢性炎症是衰老的另一大推手，就像体内有团小火苗，时间长了会烧坏各个器官。复旦大学附属华山医院的研究显示，每天摄入20毫升蜂蜜的老年人体内炎症因子 IL-6降低了28%，C 反应蛋白下降了21%。这意味着什么？意味着心血管疾病风险降低，关节炎症状减轻，整个身体的内环境更加和谐。想要延缓衰老的朋友们，从今天开始试试这个天然的不老方，在评论区告诉我你的变化。说到蜂蜜的神奇功效，接下来这个发现更是让医学界刮目相看。
进入21世纪以来，医学界对蜂蜜的研究掀起了新高潮，特别是在细胞保护方面，发现了令人震惊的现象。浙江大学医学院的陈教授在《自然医学》杂志上发表了一篇轰动性论文。他们用了3年时间追踪800名中老年志愿者，发现长期食用蜂蜜的人群，某些恶性肿瘤的发生率明显降低。这个发现让整个医学界都兴奋不已。原来蜂蜜中的胡皮素和山奈酚这2种黄酮类化合物具有独特的细胞保护功能，它们能识别异常分裂的细胞，并及时踩刹车，阻止其失控生长。更神奇的是，蜂蜜中的过氧化氢虽然浓度很低，但作用极其精准，能够选择性的作用于异常细胞，而对正常细胞几乎没有影响。德国慕尼黑大学的实验室研究证实，蜂蜜提取物能够激活细胞内的质碱原，这些质碱原名叫 P53蛋白，专门负责监控 DNA 是否受损，一旦发现问题，立即启动修复程序。当然，我必须再次强调，蜂蜜绝不是抗癌药物，它只是为咱们的细胞提供了一层额外的保护。但这种保护意义重大，就像给房子装了烟雾报警器，虽然不能灭火，但能及早发现隐患。我有个病人家属告诉我，他们全家坚持每天喝蜂蜜水，5年了，老人的精神状态一直很好，各项检查指标都正常。除了细胞保护，蜂蜜的免疫调节功能更是让人惊叹。中国医学科学院的最新研究发现，蜂蜜能显著提升自然杀伤细胞的活性，这些细胞就像体内的特种部队，专门负责清除异常细胞和病毒。同时，蜂蜜还能平衡免疫系统，既不会过度反应引起过敏，也不会反应迟钝导致感染。这种平衡对老年人特别重要，因为咱们的免疫系统会随年龄下降，需要温和而持续的支持。美国约翰霍普金斯大学的临床试验显示，每天服用蜂蜜的老年人感冒次数减少了40%，即使生病，康复时间也缩短了30%。这些研究成果让我对蜂蜜刮目相看。它不仅是甜味剂，更是天然的健康守护者。想要增强免疫力的朋友，可以在换季时节特别注意补充蜂蜜，在评论区分享你的免疫力变化。说到免疫力，我想起一个古老的配方，这个秘方在我们家传了3代。我的祖父是清末的老中医，他经常跟我说一句话：蜂蜜配生姜胜过人参汤。这个配方传到我这里已经第3代了，效果之好，让我至今都感到震撼。生姜在中医里被称为还魂草，性温味辛，有散寒解表的功效，而蜂蜜性甘平，能润燥止咳，两者结合，简直是天作之合。现代药理学研究发现，生姜中的姜辣素和姜烯酮能够刺激血管扩张，促进血液循环，同时具有强大的抗炎和镇痛作用。当生姜遇到蜂蜜，就形成了一个完美的黄金组合。生姜负责温暖身体，驱散寒邪；蜂蜜负责润燥护膜，修复损伤。我有个病人是退休的播音员，因为长期用嗓过度，导致慢性咽炎，各种润喉糖和药物都试过，效果都不理想。我给他推荐了蜂蜜生姜茶，按我家传的配方制作。坚持喝了2个月，不仅咽炎好了，声音还比以前更洪亮。这个配方制作非常简单，取新鲜老姜1块约拇指大小，洗净后连皮一起切片或拍碎，用200毫升开水冲泡10分钟。关键是下一步等水温降到45度左右，加入2勺纯蜂蜜，搅匀即可。为什么要等温度降下来？因为高温会破坏蜂蜜中的活性酶，那样就失去了精华成分。北京中医药大学的实验证实，这个配方对慢性支气管炎的缓解率达到89%，比单纯使用止咳药效果还好。配方的精妙在于时机把握，感觉喉咙有异样时立即服用，
往往能把症状扼杀在萌芽状态。我建议大家每年秋冬交替时节都准备这个茶饮，1天2次，早晚各1杯，不仅预防感冒，还能暖胃养颜。已经有朋友在使用这个配方了吗？记得在评论区分享你的体验，让更多人受益于这个古老智慧。除了呼吸系统，蜂蜜还有2个意想不到的妙用。很多人可能想不到，蜂蜜除了内服外，用的美容效果同样惊人。我有个70岁的女病人，脸上本来满是老年斑，坚持用蜂蜜做面膜，半年后斑点淡化了60%，连化妆品专柜的小姑娘都羡慕不已。这不是偶然现象，而是有科学依据的。蜂蜜中的果糖和葡萄糖是天然的保湿因子，能够从空气中吸取水分，为皮肤表层持续补水。同时在皮肤表面形成一层透明的保护膜，锁住水分不流失。上海皮肤病医院的临床研究证实，蜂蜜的保湿效果比透明质酸还要持久，而且完全没有副作用。更神奇的是，蜂蜜的美白机制，它含有的熊果苷和维生素 C 能够抑制酪氨酸酶的活性，这个酶正是黑色素产生的关键环节。广州中医药大学的实验显示，连续使用蜂蜜面膜8周，皮肤的亮度提升了32%，色斑面积缩小了28%。具体的使用方法也很简单，取纯蜂蜜1勺，加入3倍的纯净水，稀释均匀，涂抹在脸部，轻轻按摩3分钟后，净敷15分钟，最后用温水洗净即可。每周2到3次，坚持1个月就能看到明显效果。除了美容蜂蜜，对心理健康的作用也不容忽视。北京大学精神卫生研究所的调查发现，经常使用蜂蜜的中老年人，抑郁和焦虑的发生率比普通人群低35%。这是因为蜂蜜能促进大脑分泌血清素，这种快乐分子能调节情绪，让人感到平静和愉悦。特别是对于更年期的女性朋友，荷尔蒙波动常常导致情绪不稳定。每天1杯蜂蜜水能够很好的平复内心的焦躁。我经常建议失眠多梦的老年朋友睡前喝蜂蜜水，不仅助眠，还能改善早晨的心情状态。你是否也感受过蜂蜜带来的心情变化？在评论区分享你的体验吧。说了这么多蜂蜜的好处，现在到了最关键的部分，如何挑选到真正的好蜂蜜？市场上的蜂蜜五花八门，价格从几十块到几百块都有。如何不被忽悠，买到真正的好蜂蜜？45年的行医经验告诉我，掌握这3个简单方法就够了。第一招叫倒立观察法，把蜂蜜瓶子完全倒过来观察流动速度。真正的纯蜂蜜含水量很低，倒立时会缓慢流动，就像稠稠的蜜糖一样。而假蜂蜜或稀释蜂蜜流得很快，跟糖水没什么区别。中国农科院蜜蜂研究所的标准是，优质蜂蜜的含水量应该低于20%。这样的蜂蜜不容易变质，营养价值也最高。第二招叫震荡泡沫法，取1勺蜂蜜放进透明玻璃杯，加入3倍的温水，用力搅拌。真蜂蜜会产生大量细腻的白色泡沫，这些泡沫能持续很久不消散，这是因为蜂蜜含有丰富的蛋白质和酶类，而假蜂蜜要么不起泡，要么产生的泡沫很粗糙，几分钟就完全消失了。第3招最关键叫结晶检验法，很多人一看到蜂蜜结晶就以为是糖，其实这是天大的误解。纯蜂蜜在13到14度的环境下很容易发生结晶，这是葡萄糖的自然物理变化，就像水结成冰一样正常。真蜂蜜的结晶非常细腻，用手指轻轻一搓就化开了，口感绵软，没有颗粒感。而假蜂蜜即使结晶，颗粒也很粗糙坚硬，放在牙齿间咬会有沙沙的声音。除了这3个物理方法，购买时还要注意包装标示。
正规的蜂蜜产品成分表必须标注100%纯蜂蜜。如果写着蜂蜜制品或蜂蜜口味，那肯定不是纯蜂蜜，最好选择有机认证或者 QS 标志的产品，这些都经过严格检测，质量相对有保障。我建议大家优先选择本地蜂农的产品，不仅新鲜度有保证，价格也比较合理，还能支持当地的养蜂业。有条件的朋友可以直接去蜂场购买，亲眼看到蜂蜜从蜂巢里取出，这样最放心。买到好蜂蜜后，保存方法也很重要。蜂蜜的保存其实很简单，掌握几个要点就能让营养成分最大化保留。首先是温度控制，最佳保存温度是18到25度，就是普通的室温环境，千万不要放冰箱。很多人以为放冰箱更保险，其实这是错误的观念。低温会加速蜂蜜结晶，虽然不影响营养，但会变得很硬，挖取不方便，口感也不好。更重要的是避光防潮，蜂蜜要放在阴凉干燥的地方，避免阳光直射，长期暴晒会破坏其中的维生素和酶类。容器选择也有讲究，最好用玻璃瓶或陶瓷罐，绝对不能用铁制品，因为蜂蜜含有有机酸，会与金属发生化学反应，产生有害物质。每次取用蜂蜜时，一定要用干净干燥的勺子，不能有任何水分，否则很容易引起发酵变质。我建议大家买小包装的蜂蜜，1年内食用完最好。虽然蜂蜜理论上可以保存很久，但新鲜度和营养价值会随时间递减。说完了保存方法，最后我想跟大家分享使用蜂蜜的最佳时机。早晨起床后，空腹喝一杯蜂蜜水，能够清洁肠道，唤醒身体各个器官，为新的一天储备能量。下午3、4点钟，血糖开始下降的时候，来一杯蜂蜜水，能快速补充能量，避免低血糖引起的疲劳。晚上睡前1小时蜂蜜水是最天然的助眠剂，能让你一觉睡到天亮。每天的用量控制在20到30毫升。大约2汤匙的量就足够了，多食无益，适量才是王道。亲爱的朋友们，经过45年的行医生涯，我深深体会到，健康的珍贵蜂蜜不是什么万能仙药，但它确实是大自然赐给我们的珍贵礼物。在这个快节奏的时代，我们总是追求复杂昂贵的解决方案，却往往忽略了身边最简单的智慧。一罐金黄的蜂蜜承载着数千年的养生智慧，也汇集着现代科学的研究成果。从睡眠到消化，从心血管到免疫力，从美容到情绪调节，蜂蜜默默守护着我们的健康。我希望通过今天的分享，让更多朋友重新认识这个老朋友，不再把它仅仅当作调味品，而是当作健康路上的忠实伙伴。记住几个关键要点，选择纯天然的成熟蜂蜜，掌握正确的保存和使用方法，坚持适量原则，配合健康的生活方式。健康不是一蹴而就的，需要我们在日常生活中一点一滴的积累和守护。如果今天的内容对您有帮助，请不要吝惜您的支持，点个赞，转发给身边需要的朋友，让更多人受益于这份天然的呵护。也欢迎在评论区分享您的使用心得，或者提出您的疑问，我会尽力为大家答疑解惑。健康的道路从不孤单，让我们携手前行，用最朴素的方式守护最珍贵的身体。感谢大家耐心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你知道为什么古代人活到90、100岁都不用吃西药吗？